死者叫晨晨，还是个黑户。今天早晨，环卫工在垃圾箱旁发现了第一袋尸块，是一双手。后来又陆陆续续的找到了几块，都在同一个小区附近。按照地理画像分析来说，将抛尸地点连接成一个圆形，圆心就是凶手活动的区域。难道凶手就住在这个小区？白痴，凶手这么毫无规则、肆无忌惮的抛尸，大概率是因为他不是本地人，很快就会离开这里，所以不需要在以抛尸地点暴露自己的信息。哇，组长真厉害，好帅！缺口周围有生活反应，是活着的时候被切开的。找到致命伤了吗？吵个屁，尸体都还没凑全呢。看手法，凶手不是第一次作案，所以给我看这些想要我做什么？小子还挺机灵。第一，我要你帮我搞一张异地办案的协查函。第二，把我去B市的机票报销了。条件倒是不难，但你能给我提供什么消息？林默和这个案件的凶手认识。公开审判！公开审判！远离恶魔！欠崔之木一个道歉！恶魔在人间！林默欠崔之木一个道歉！林默接受制裁！找到林默了吗？我们安插在武联会中的人，前些天毫无征兆地被除掉了，现在完全没有消息。您要不要联系那个人？也许他……慈善晚会上，我被徐秋带走的新闻发出去了吗？已经按您的要求让媒体发了。现在就算他不和我们一条船，武联会也不会信任他的。可是这样下去，舆情只会对我们越来越不利。那个崔之木随便一句话就闹成这样，说不定再查下去，夫人过去的事情也会被翻出来。我最担心的是那些董事会的人会在这个时候落井下石，逼您让权。他们别忘了，我是怎么坐在这个位置上的。恭喜你们这群蠢货，成功的惹怒我了。派几个人下去盯着吧，少爷这么出现太危险了。林默不是鲁莽的孩子，他这样做一定有原因。这就是招惹我的下场。今天在场的所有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他不会真的杀了我们吧？这种说话语气，他肯定杀过人。好像没拍到我。我只是来凑个热闹，我不想惹麻烦。等死吧！好猖狂的口气！一群废物，真没意思。变态！杀人犯，我不怕你。我们有足够的证据证明你曾经逼崔之木跳楼，法律不会放过你。勇气可嘉，我现在就去找崔之木，教教他怎么管好自己的狗。快拦住他，他要去害之木哥哥。你们怎么回事？他随便一句话就把你们吓成这样？说不定真的会死的，他可是变态。你们不去，我自己去，我绝不会让他伤害哥哥。我就不信你敢当众是。刚刚有多危险，你知道吗？不要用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想杀了我！别发呆了，先送他去医院。您救了我，还帮忙垫付了医药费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您。这是我们大人应该做的，以后再遇到这种事情，最好先找警察，不要脑袋一热就跑去抗议。万一对方真的恼羞成怒把你们打伤了，家里人得多担心。可是警方一听跟林氏有关，就说我们证据不足，给我们赶出来了。你们要相信警方，这种事警方向来是公正对待。我们手上有学校的处罚声明和林默家长的保证书，里面有事实陈述，还有其他同学的证实。难道这些都不能当作证据吗？既然警方不管，我就把这些东西发到网上，让所有人都看到。
处罚通知。据查，3月10日，1年级4班的林默同学无缘由将同班同学崔之木从2楼窗口推下。救命！林默要杀人了！你别过来，我再也不考第1了，你放了我吧！有没有人啊？救命！快救救我！林默，你在干什么？老师，救救我！他手里有刀！林默，叫你的家长过来！你这么小就敢袭击同学，长大肯定会犯罪！快把他叫出来，跟我去办公室！真不知道家长怎么教的，小年纪什么事都敢做。救命！妈的，吓我一跳！我受的罪，早晚要从林默身上全都讨回来。他们怎么会在这里？林默在公开说要找您的麻烦，粉丝们担心您被袭击，所以自发的来保护您。废话，我是问他们怎么会知道我在这里？房间是匿名定的，我也不清楚他们是怎么找到这里的。我今天还要去医院找太英俊，这群白痴堵在这里，我怎么走？我们还是回去吧。现在各大网站的头条都是您被林默霸凌的事件，闹得太凶了。万一公司不想得罪林氏，把您雪藏了的话……喂，是，您要跟之木哥说吗？你个死小子，要玩死大家吗？失踪3天，全网都是头条，好歹心疼一下团队的人。做紧急公关很累的，明天必须给大家发个大红包，知道吗？哎，还有啊，这么好的机会不要浪费啊！你正好找机会跟林默见一面，我会安排人暗中跟拍，流量就是 money。狗东西，就知道钱，当我是那些没脑子的小明星吗？等等，林默公开说要找我麻烦，这也太不像他的性格了。我们肯定是被他耍了。不会吧？他看起来很生气的样子，也许真的是一时口不择言。他真生气的话，你和我已经死了。他肯定是想利用大众的关注做些什么，不能让他得逞。快去给我找台车！莫名其妙被拉进了抗议群里。小哥哥长这么帅，一定可以帮我们吸引更多女孩子进群。你们的事我还是不掺和了。要是不进群的话，恐怕他不会还钱给你哦。啊！现在的孩子都太狠了。这群孩子打着保护崔之木的名义，一直在跟踪林默，还把他的定位随时分享在群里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那个叫林默的人确实很眼熟，借这次机会去接近一下他，说不定能想起来点什么。就这样假装偶遇，如果他真的认识我，看到我的脸肯定会有反应。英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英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要开口了。还有别的款式吗？当然有，先生，您这边请。走了？啊？难道我真的记错了？他不认识我？不会吧？我这是失忆还是老年痴呆啊？他真不认识我？我真的记错了？嘘，别出声。奇怪，刚刚人还在这里。也贴太近了吧，都能感觉到他呼出的热气。怎么感觉气氛有点奇怪？妈的，近看这小子真帅啊，让人莫名其妙的好生气。他不会是要……年纪不大，玩的挺变态啊。你别过来，别过来。算了，实在躲不过的话，不算亏本。笨蛋啊！跟我来。真丢脸，自我感觉过剩了啊！你带我去哪儿啊？来，我们认识吗？你就这么着急？啊？
上一个不认识的男人的车，还表现得这么急切。啊，不是你说让我跟着的吗？怎么回事？完全跟不上他的思路。在商场外面我就发现了，一直跟着我。那个，我只是恰巧，这小子怎么这么敏锐？恰巧救了围攻我的女人，还是恰巧和他们一起跟踪我？什么？手机给我。完全猜不透这小子要干什么。不过，他如果能在我的手机上暴露了一些信息，也不是坏事。照顾个人这么简单的事都做不好，才几天就把人弄丢了。林默，英俊的手机怎么在你那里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你这样会失去我对你的信任的，林组长。他确实认识我，我的手机就给扔了。只需要你信个鬼！我警告你，快把太阳君送回来！组长看路，不要开车的时候这么激动，还不想死！我要去救一个人，要来吗？救人？这小子根本不按套路出牌。今天要不是我拦着，差点撞死人，还救人，那么不信呢？不去。都说了不去。打得好！我记得你在这校体能成绩最好，怎么样？把这些人打倒不成问题吧？啊？就这么干！干他！别碰我，我自己能走。你他妈的在逗我，也不看看他们什么体格子，一人一脚，我都够做饺子馅儿了。就知道这货没安好心眼子。亲，想对付他们，这边建议出门左转，找个背人的地方，直接报警。不行啊，这里是黑帮的地盘，真动起手，警察也不敢轻易进来。哦，偷偷告诉你一件事哦，我也是个警察。早就不是了。他怎么什么都知道？喂，我们两个到底怎么认识的？想知道吗？你过来。你猜？靠！耍我！哎，人呢？已经1小时了，还继续吗？送出去吧。知道为什么罚你吗？不知道。不是因为说谎，是因为你令我很失望。我说过林默迟早会杀了你，你却对他一而再的手软，如此难堪重任，浪费了我10年的栽培。栽培？是不是只要我打赢了，就可以走了？你只配像野狗一样活下去。已经按照您的吩咐安排好了，不会让许秋活着离开这里。但是，有点意外情况。少爷也在这里，他身边还带着那个小警察。告诉他们，想尽一切办法抓到林默，不要让老头子发现。是。人去哪儿了？一声不吭，嗖就没影子了。开什么国际玩笑？我连到这里救谁都没搞清楚，手机被他丢在车上了，总不能跟这些黑社会借手机吧？林默这个混蛋，到底想干什么啊？别瞎溜达了，开始了。我愿意吗？不是你玩失踪吗？看到那个红头发了吗？我们要把他带走。什么？在这么多人眼皮子底下把他带走？你疯了！所以才要带你来。我负责吸引他们的注意力，你负责把他们打倒。你还不如说你挑事儿，我挨打。瞎子谈闲，你是一点谱都没有。你不是传说智商超150吗？能不能想一个不玄幻的办法？原来你不会冲击波呀！真新鲜。不瞒您说，我是个人类。怎么证明？我怎么证明？我需要证明个瞧瞧。干他！有人追过来了，跟紧我。打他！干什么呢？
来呀，让我看看你有什么本事。是，太慢了，没意思。废话真多。体型差距太大了，这家伙光靠蛮力就能轻松将我举起来，闪避动作又灵敏又准确，恐怕是职业选手出身，根本打不过。妈的，全身的骨头都在疼，我的体力有限，必须找机会一击命中。轮到我了！找到最佳的机会，攻击致命部位。什么？都说你太慢了，没吃饭吗？传说中的下山恶虎也不过如此，就是只小猫而已。啊！那个红毛快挺不住了，这么打下去会出人命的。别急，这都撑不住，就不要救了。说什么鬼话？这些人打黑拳本来就是违法的。哈哈，不违法的话，谁看呀？是吧？哈哈，刺激。在这种地方，不要随便同情些犯人。徐秋可不是什么善良人。不是你要救他的吗？万一我要救的是个心理变态呢？你就这么信任我？我信你个鬼！你笑什么？好久没挨打了，有点意思。神经病！没力气就赶快滚下去，小心老子弄死你！来吧，宝贝儿，弄死我！他妈！还以为你很聪明呢，因为自己体型笨重，就选择防守反击，但你太心急了。我还没被打得无力反击呢，就想结束了吗？太早了，我还没打完呢。老虎下身是要见血的，狗崽子！徐秋胜！啊，会不会打？这都输了。看起来没我们什么事了，他打赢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这里是地下拳场，按规矩要打到没有挑战者为止。那不就是车轮战？他会被打死的。接下来就靠你了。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下一个是谁？能拖多久拖多久。我操！你坑我！现在把机会让给别人还来得及吗？开个玩笑，对不起。我其实是来救你的，所以咱们就做做样子，不用真打。一会儿林默就会想办法。郝成，都说这样子了，你搞什么？哎，小天真，这里可是决生死的地方，他怎么舍得让你来？我倒想看看你挨打到什么程度，那小子才心疼。啊，心疼？不对劲啊！怎么你也认识我？哎，别追了！我警告你，你跑什么？你欺人太甚啊！你小子练过是不是？练你大爷呀！不跑的你打我啊！林默，你这个大坑逼！组长，我不喜欢这种地方，我能不能……想失业就早说。有线人看到林默的车到了这里，现在太阴军失业了，完全不清楚林默的危险性，恐怕又要被林默利用。我们得尽快把他找回来。啊，那可以找片区警员来例行检查，我们顺便把人带走。你白痴啊！无缘无故叫警察来黑帮的地盘检查，是不是嫌我麻烦不够多？可是他在这种地方，我怕我控制不住。管好你的东西！怎么办？哪都找不到他们。那个门进去的多半是帮派的人，门口还有人守着。我猜林默肯定是带太阴军到下面去了。我们得……弟弟身材真好，平时在哪里健身啊？瞧这脸蛋真英俊啊，从来没见过你。第一次来这里吗？那里长得也很棒哦。对不起，
他有主人了。啊，这个更帅，斯斯文文的是我的菜，留个电话吧，帅哥。一点都不尴尬，甚至还能要电话，精神世界好强大。听不懂吗？我们是一对。只要够帅，我不介意。这个回答好强，是个狠人，真是浪费时间。看到了吧？我介意。更兴奋了。啊，组长该不会是害羞了吧？怎么脸这么红？组长害羞起来好可爱，平时那么强势，原来亲一下就会害羞。你该不会是初吻之类的吧？那我岂不是他的初吻对象？组长，我会对你负责任的。滚！这里不让进。来，客气点儿。时间紧迫，别浪费在他们身上。收到。这小子怎么回事？下手这么狠了？出事了！停战！林默动手了，趁现在我们快跑！你干什么？给你点礼物，你会谢的。跟我走。从这里走。喂，轻点，胳膊要断。林先生，你们先走，剩下的我来处理。辛苦了。